记者万余真台南报道，台南市环保局响应减塑政策，推动代代相传迄今两年，今年把触角延伸进超商，从永康区25家便利商店起跑，环保局在超商内放置二手环保袋取用及捐赠点，让民众可把使用后的纸袋、塑胶袋等留给下一位民众使用。随手做环保，民众近期若前往全家便利超商，可发现店内收银台附近多了一个方形抽屉，而抽屉内放的是大家捐赠的纸袋、塑胶袋等。南市环保局两年前开始推动代代相传活动，向民众募集家中多余的购物袋再利用。环保局统计搜集到54000多个二手购物袋，每个环保购物袋重复使用率达100%。不少民众用过的二手购物袋都能再重复给下一个民众使用，有效减少新塑胶袋的使用率。因此今年与永康25家便利超商合作，扩大二手购物袋的取用点，为推动环保购物袋，环保局也推出市民回捐幸运环保购物袋抽好礼，民众使用有 QR Code 履历的幸运环保购物袋后，用完再捐回重复使用即可参加百元礼券抽奖，预计今年8月及11月会各举办一次抽奖，每次将抽出40位幸运的民众，相关讯息可洽台南市政府环保局网站查询。